乐天免税店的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高圆圆，我是乐天免税店的代言人。那2012年马上就要结束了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在这一年画上一个圆满的句号，也非常感谢大家在这一年给我们乐天免税店的支持与关注。那我希望大家在2013年可以一切顺利。